篇63篇第20到第30，咱做伙来读。我嘛安尼伫圣所条件你，为着爱看你的关联甲你的荣光，因为你的慈爱比性命较好，我的嘴唇要学了你。感谢主，每一天的保守甲带领，收束咱无比的疼痛甲丰盛的救恩。上帝是创造世界甲生命的主宰，收束咱美好的万物甲一切所有的需要。感谢主的慈爱永远甲咱同在，咱做伙来祈祷。为着家己来祈祷，求上帝安静咱的心思意念，安静咱，求圣神引带咱专心来到伊的面前，交托咱的忧愁、痛苦甲悲伤，原谅咱，互咱有清洁的心、正直的灵，愿圣神开咱的心，轻轻听主的声音。咱做伙来祈祷，为着家己来祈祷。我要对你的圣所，我要对你的圣所野手恳求，你有听。为着咱的长辈的身体健康、出入拢平安；为着囡仔的学习甲信仰的成长；为着身体有病痛、心灵软弱的亲人来祈祷。求主保守咱伫工作、读册、生活中拢真做更加人，甲人有合睦的关系。咱做伙开嘴来，为着家庭与生活来祈祷。阿爸上帝，你是创造万美的主宰，你是我生命中的君王，我要来学了你。感谢你每一天的陪伴、保守甲带领。你的疼痛比山较悬，比海较深。若是有做你无欢喜的代志，恳求你原谅甲帮助我。圣神，请你来。请你来光照阮的心，互阮活靠你，认真来领受圣经的真理，轻轻听你的声音。阿爸的上帝，阮恳求你看顾阮家庭中的长辈甲囡仔，无论是伫倒位，拢平安健康。阮嘛为着家庭、教会中身体有病痛、心灵软弱的亲人朋友来祈祷。恳求上帝医治甲帮助，收束快乐甲平安。奉耶稣基督的名、圣名来求，阿门。我要对你的圣所野手，咱做伙来唱。我要对你的圣所野手，恳求你有听见我的声。为着教会甲主日礼拜来祈祷，为着牧师
为着中职甲所有的学师同工，求主使用咱教会，加做社区的祝福。求主赏赐搁较侪较无学乐的灵，充满伫今仔日的礼拜中，伫每一个兄弟姊妹的心中，互逐项的服侍甲敬拜，拢归荣耀互上帝。咱做伙来祈祷。为着咱的城市甲国家来祈祷，恳求上帝掌管伫台湾这个土地，政府会当体谅听到百姓的声音，社会会当帮助生活中有困难的人，愿心心相似合一的心，互正教会彼此结连，同心敬拜，甲传扬福音。咱做伙为着咱的城市、咱的国家。咱爱的这块土地来祈祷，亲爱的主上帝，感谢你赏赐大大的恩典，甲祝福伫富强教会，恳求你保守三位牧师、教会的长老甲执事，以及所有的服侍同工，互因伫服侍的过程中有教育的开纳。有智慧，佮有信心的带领，恳求主兴起阮富强教会所有的兄弟姊妹，无论是伫家庭、学校、公司、教会中，每一个人拢食做光甲盐，彼此相挺，勇敢传福音，真做祝福。恳求上帝光照台湾，政府会当听到百姓的声音。帮助生活中遇到困难的人，你是信实的上帝，你是荣耀的君王，求你掌管伫阮的国家，掌管伫这个世界的未来，恳求信心兴起台湾的正教会，彼此结连，有合一的心，同心敬拜，做伙为着福音来行。阿爸的上帝，阮要对你的信守野手恳求，愿阮的祈祷伫你的面前，感谢你听阮的祈祷，阮的恳求，奉耶稣基督的圣名求，阿门。请咱做伙起立，咱做伙来敬拜阿拉上帝，因为耶稣，咱心内有平安，咱将生命中一切的代志拢交托伊，单单我可以，咱做伙来阿拉主，做伙来跳早起来。
俄勒主，透早起来，俄勒主，透早起来，透早起来，俄勒主，因为透早起来见着耶稣，我心内有平安。透早起来，俄勒主，透早起来，俄勒主，因为透早起来见着耶稣，我心内有平安。我将我的生命交托伊，因为伊是属属平安的主。我将我的一切交托伊，因为你是创造万物的主宰。透早起来，俄勒主，透早起来，俄勒主，因为透早起来见着耶稣，我心内有平安。透早起来，俄勒主，透早起来，俄勒主，因为透早起来见着耶稣，我心内有平安。若是我要唱歌学了你的快乐，早起时要大声学了你的慈爱，因为你捌做我的关台，伫患难的时，患难的你做我得胜的所在。透早起来，透早起来，咱来学了主，学了主，透早起来，学了主，因为透早起来见着耶稣，我心内有平安。透早起来，学了主，透早起来，学了主，因为透早起来见着耶稣，我心内有平安。我将我的生命，交托伊，因为伊是属属平安的主。我将我的一切交托伊，因为你是创造万物的主宰。我将我的生命，交托伊，因为伊是属属平安的主。我将我的一切交托伊，因为伊是创造万物的主宰。透早起来，学了主，透早起来，学了主，因为透早起来见着耶稣，我心内有平安。透早起来，学了主，透早起来，学了主，因为透早起来见着耶稣，我心内有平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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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哈利路亚，感谢主。主耶稣是咱生命中的主宰，是荣耀的君王。咱搁一摆邀请主耶稣来到咱的中间，咱做伙同心敬拜，称颂伊的生命。咱来欢迎君王降临，有着的主宰。有的主宰耶稣，世界的主宰耶稣，万物拢出伫你，小伫你归乎你，你是荣耀君王。有着的主宰耶稣。
是毋是308首？